大家好，我叫孙明，39岁，来自安徽马鞍山一个小小村庄。在我们文化贫瘠的故乡，在我们生产理想不度的地方，无论是天真烂漫的童年，还是黄金岁月的少年，都无法发展自己的兴趣和爱好。遗憾的是，我却偏偏深爱的音乐，甚至还梦想做一名充满创造、富有个性的优秀歌手。当歌手对目前的我来说有点遥远，足以今天的我想找一份跟音乐有关的工作，比如网站音乐编辑之类的。谢谢大家。孙明是女性对吧？女性，刚才有观众问是男性还是女性？女性，女性，是女性吧？啊，是女性。那个美国偶像有一个女孩参加那个节目，她把那个领带特意放在肩膀上。那个评委就问她说：“你为什么把领带放在肩膀上？”她说：“我就是为了让评委一眼记住我。”我今天就参加问，我就参加那个非你莫属节目，特意剪了一个男子换的发型。你就是专门为了参加这节目剪的发型？对。你的简历里面介绍说，你曾经有过非常辛苦的过往。我当过保姆，磨过豆腐，干过保洁，卖过天津熏鸡。我为了一天中有一点点时间看看书、听听音乐，也曾企图在这两者之外去另外的寻找，几股钱被骗的精光。钱被骗的精光？对，我找一个中介公司，让他找一份工作，几股那个工作也没有找着，那个然后就钱也被骗光了。然后我就睡地下通道、睡厕所、睡马路、睡那个蜂窝煤棚。你现在正在做什么工作？我现在也在饭店干保洁。那我想请问一下，你说你喜欢音乐，你喜欢听什么样的音乐，什么类型的音乐？那个就是流行音乐一般的我都听，但是我最欣赏的还是那个就是周杰伦。周杰伦？对，周杰伦就是走红之后，很多歌手就是纷纷加入 hiphop 的行列。他们充其量只能算着就是周杰伦的走狗，也不能在周杰伦的基础上进行新的开拓和创新，比如潘玮柏，比如胡彦斌。周杰伦，你稍等，你是把潘玮柏和胡彦斌都归结到那个周杰伦的走狗的行列？对呀、哇，就潘玮柏其实还蛮帅气，还挺有特点的。但是真正那个观众听的是你的歌曲，不是你长得帅，不是选美，对不对？周杰伦其实从第三张专辑开始，他就已经输给自己了，只不过暂时无人将他超越，他才可以这样高枕无忧的吃着老本。那我想知道你有没有超越他的可能性？你如果给我一次机会，我觉得我比周杰伦还红啊。哇，好，各位，这就是初步了解啊。初步了解，等一下有展示的机会。初步了解，通过初步了解，你们是决定让孙明继续，还是放弃？请选择。惠普离开了，嘉颖老师离开了，佳琪离开了，林乔你怎么也离开？我实在不想耽误他的音乐之路，吉乌特真的没有这个职位提供给他。不管怎么样，孙明现在还有8位为孙明亮着灯，所以孙明可以进入到下一环节，叫做天生我有才。今天你天生我有才带来的是你的歌词创作。对。好的，他有一首歌叫做欢迎致电时光隧道热线，歌名蛮好的。不错，感觉很好的。哎，我来试一下哈。7点起床，8点早餐，9点公园，10点跳绳，踢毽儿，打。那我念吧。来，你来。他怕少刚老师这个误读了他的作品。恭喜你成功进入3008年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没有昨天，也没有明天，永远停留在3008年4月1号的这一天。7点起床，8点早餐，9点公园，10点跳绳踢毽打拳练剑，12点回家，13点午睡，15点公园，16点跳绳踢毽打拳练剑，18点回家，19点晚饭，20点看电视，21点睡觉。永久留在3008年，请按9号键。返回上一单元，请按0号键。返回现实人间，请按0号键。下面的就不念了。蛮有特点的，要那种感觉。7点起床，8点早晨，9点公园，10点跳绳踢毽打拳练剑，12点回家，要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你这个歌词我挺喜欢的，写的挺好的。因为最近不是有一个人得了那个鲁迅文学奖，高阳体，我觉得你这个也是用非常平时的语言描述平时的生活，力图揭示伟大的哲理。有没有计划把它当做百合网的主题歌？这个
我觉得真是个好方法，百合体，百合体好不好？那得改一下，比如说9点，晚上9点回家上网，然后约会。啊、第二天约会，人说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那这算是一个一直以来在坚守自己梦想的啊，文艺女中年。中国流行乐坛要想走出现有的荒凉平庸，改变不生不死的状态，必须要让敢为天下先、站在时代前沿、标新立异、离经叛道的词曲演唱者介入，打破艺术思想的界限，让各种表现手法、创作手段自由的穿行其间，什么常规、什么正统、什么惯例，通通让它一笔勾销。那些唱片公司把过多的精力用在怎么制造绯闻事件、一系人人的眼球，却独独忘了歌曲本身。那些唱片公司把花几千万搭建一个舞台、设计一套服装，却独独忘了歌曲本身。说得好，这段话背了有多久？那是我自己写的，自己写的、okay. 真的是人自己写的。所以注意，你是一个很好的评论者，评论者是不是能够得到职位？剩下的8位选择让他继续还是离开，请投票。怀哲离开，梁伟离开，顾岩离开，金秀离开。